花花小剧场，陈荷叶，你又出去浪了，我命令你3分钟之内赶紧到农场来。我在跟朋友举行春日派对呢，没空。搞什么啊，现在正值春耕时节，农场的活这么多，全靠我一手怎么忙得过来啊。你别装了，了解，看看你的打扮，托尼老师重金打造的发型，钻石大手镯，黄金小脚链，哪里像是干农活的样子？你骗得了狗仔队，骗不过我小叶子。我穿成这样不就是为了给咱们农场的形象加分吗？咱的农产品走的可是轻奢风，知道为什么咱种出来的瓜果蔬菜卖的价格贵吗？这还不是全靠老姐我的营销吗？老姐，我真服气你，咱名下那么多产业，瓜果蔬菜再贵，能值几个熊熊币掉钱眼里了吧？好你个陈荷叶，有俩糟钱儿就忘本了。想当初要不是我背着一篓子的南瓜上门去找肉肉姐，她大手一挥帮咱们买下了这个农场，这才有了咱们的第一桶金。没有这个农场，哪里来的蓝花花集团？关键是老姐你太抠门了，连个工人都不舍得请。怎么说，小叶子我也是公主一枚，天天光着脚在地里头拔草除虫，让别的熊熊看到都被笑话死了。他们那是嫉妒，我堂堂一个西医又多不怕，你怕啥笑话？可咱们挣钱不就是为了享受生活吗？像你这样咱哪有时间享受啊。熊熊币是用来花的，不是用来数的。一句话，你到底过不过来吧？一句话不过去，哼哼。好妹妹，老姐我累得实在吃不消了，太阳都快把我晒秃噜皮了。擦着2万块钱的防晒霜，种着2块钱的土豆，你有病。陈荷叶你翅膀硬了，老姐的话多不好使了。你是猪八花，我是富贵叶，嘻嘻嘻，不去就不去。呜呜呜呜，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妹妹不帮忙，小花我好命苦，好命苦啊。